价格会个等来。然后我说一句话，你一定会吓到。我刚捡到10块，在洗衣机里。Someone 哦 has been here. ，Lady，这人一个啊。把手来个照，价格会个等来。I got supplies. 你也过去。夜过去，过去，我操！杀！跟人在炸小啊！啊 I need consumables. I need consumables。这个是干你娘这是在训的，太小。开臭臭起来欸！兄弟啊，咱应该是无冤无仇啦。咱之前应该是无熟悉啦吼。啊，你即马是咧吵啥小？ Head toward this 社 point. 会啊，复杂是人，做兄弟哦，无遐简单哦。哦，跟姑娘你是希尔是不是？我再念一次，我再跳回去。哦，京剧，社会啊，是真单纯啊，复杂是人啊。你听得懂吗？我根本觉得不知道为什么你讲我就觉得很好笑啊！讲啥小？你怎么不去死一死啊，废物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家隔壁啊？你家隔壁是阿伟嘞。啊，另外一个是谁？我还冰冰嘞，阿伟。都吸了，都吸了，吸好吸满的那种。Marked a location. 什么新游戏耶？哦哦，看起来很好玩这是什哦。么消失的光芒哦？那个对啊很多，那个很干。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哪一种游戏啊？杀僵尸，真好用。我喜欢玩僵尸游戏。How much？我不知道，应该蛮贵的。
才刚发售，而且那个是剧情类的杀僵尸游戏，好像。啊，不能多人哦。可以啊，第一就有玩啊，你没看他的新影片哦？没有，我没时间看。OK。You so good, I need you。我终于知道我是怎么把他气走的，有什么东西把他气走？一直唱烂歌。烂歌天王就是你。 Head toward this point. 睡觉时安心。难道那个那个传说中的烂歌天王就是你啊？当他如何关我麦，拿来嘴炮他。好啦，你很吵欸。如果你是男的，我会觉得你很恶心。然后还是女的嘞？我还是觉得你很恶心。牛逼！我说，我怎么举一个贴切点例子给他听？啊，我知道了，你对着一个男的勃起 ，so easy，来，贴切哦。我靠，有买了一堆东西耶！走吧。走啊。啊，刚刚不是有台蓝，刚不是有车？我就把它开出来。哦。要去哪？刚航线怎么飞的？干我忘了。有飞到军事基地，而且是那也不要往下走，大切的那种。我们不要在桥中间，我们在桥上面。我们看这一圈。干，我觉得别人堵在尾端，我们都会直接被打烂的，还是我们？我们在这边就好，我们在这边就好，不要去上面。